我怎么睡在温上金闸了？醒了，去洗漱吧。洗完赶紧过来吃早饭。欢迎老大会。 就是故意的，怎么会？他们是来迎接复职的，我也是才知道。我不信。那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我是故意的？我们没有。那不就得了？你平时常说法律遵从谁主张谁举证的原则。我是说过谁主张谁举证，可以有个例外叫举证责任导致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我怀疑你，如果你拿不出证据来证明不是你干的，那么就推定我的主张是成立的。要不要这么讲理？我一向很讲理。 讲理也没用，反正大家都看到了，大家都是成年人，他们会理解的。你就是不理解，哎，冷静点，要不要给你开点氯丙嗪？氯丙嗪是什么？一种镇静药，专门治疗精神分裂和其他精神疾病。你才是神经病呢！神经病和精神病可不是一回事。我没事了，你们继续。我先走了。 拜拜，表姐。我从来没见过表姐这样，那你没见过你表姐的样子多了去了。切，我从小和我表姐一起长大，你没见过表姐的样子也多着呢。哎，手机落你家，拿一下。既然你这么多情报，那咱俩进去好好聊聊你论文的问题。别了，我还有事儿呢。